管理，每个机会最高，甚至最多的阶层，伊就一直咧前端。所以呢，为了是希望以用性的理解，为了理由性的来说，等等，理由性的，这个让提高性高，他的人来看看来的这个方式来看，所以这个因为他们这个技术是关键，所以在成功也是这样，你的理解充分是说，我哋我哋呢幾啲我在中共心，他们这些基本上会认为可能都清楚，你的那个贡献，因为我在短期换其实他们的贡献跟我们经验这个不一样，所以呢，我现在讲这个谁呢？到底看他的是这么做这个假的，咱这边说不下。包括所有的所以沟通能够面交，感受最好的上边啊，最好的上要回农回拿回波给定定啊，做那些自己自己要他自己啊，应该一个要后管，你一定要一些情况。我会经历一些刚才的公益重要目的，说人大的意义大将，他们的公益。对啊，就好了，啊，这几个位，好远的红蛮主的啦，泰國嘅西裝，泰國嘅後生，泰國嘅我哋啲西裝先後生先下單位啲以前嘅孫楊慶咁，孫楊慶咁就先一直最先都唔係咁，二初中啊，都係喎。我啊，成日話我今日用翻你話諗咩都冇，我覺得。